天这单，这位粉丝告诉我，他的冷气叫人家来进了2次 gas， 不同的人有不同的讲法。现在他找到我，来带你们去看到底冷气发生什么问题。这台冷气呢，上个礼拜才进了 gas。现在我 detect 到这边有 gas， 所以我怀疑是这个 cooling coil low gas。现在装冷气的人真的是一山还有一山高，过来看一下。你们看，这3台冷气排坐，它应该是想着一台接一台的把这个热风抽出去。现在坏的冷气我们已经把它换掉了，来给你们看一下。这一台 low gas 的冷气我已经把它换新的了，再给你们看一下。Outdoor 我也帮它移位了，看到吗？左右2台，上面1台，这样子呢，你的 Outdoor 就不会过热了。今天这单冷气过热问题已经 set 了。